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在酝酿了这么久之后 ，SanDisk 终于带来了自家 Gen 5 SSD 的旗舰 WD Black SM8100 NVMe SSD， 并且 SanDisk 一上来就没想要让，直接挑战史上最快的量产 Gen 5 SSD， 在循序读写峰值表现上，直接来到官标14900 MB/s 的高速读取，以及14000 MB/s 的超高速写入。随机读写也来到 Gen 5旗舰的门槛，分别来到230万以及240万。而在版本选择上 ，SanDisk 这次总共推出了裸条，也就是单 SSD 以及具有原厂散热器两种版本的 SM8100。不过目前市场上看到的都是裸条的版本，散热器版本或许要等之后正式推出。容量选择上，总共1TB、2TB、4TB， 总共3种版本选择。那我们今天也特别准备了总共3条的 WD Black SM8100。同时，我们也借来了3条自家上一代的 PCI 4.0 旗舰 WD Black SM850X， 来一场2代旗舰的全面对比实测，来看看这条史上最速的 Gen 5 SSD 表现如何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准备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咯。那依照惯例，在节目的一开始，还是简单带大家看一下如何安装 M.2 SSD。以我今天示范的 ROG Maximus Z890 Hero 这张主板来说，我们首先要卸下主机板上的 SSD 散热铠甲。接着，目前市场上的消费级 NVMe M.2 SSD 通常都是采用 M key 的接口形状。你在 SSD 前端这边可以看到一个缺口的就是 M key， 同时也有防呆作用。方向不对是绝对插不进去的，不会插错。那安装的方式也很简单，首先第一步骤是最重要的。就是要把主板散热片的塑胶膜撕下来，因为 Gen 5 SSD 的功耗普遍较高，所以一定要记得确认主板上的散热贴片塑胶膜一定要先把它撕下来，让散热片可以直接接触 SSD， 做到有效散热。另外 ，SSD 上面这张贴纸千万不要把它撕掉，可能会有保固认定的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对准 M.2 插槽，然后把 SSD 斜斜的轻轻插进去，插到底之后，有些主机板采用的是螺丝安装。那 ROG 这张有快拆设计，把左边轻轻搬开，然后放开，这样 SSD 就装好了。那如果是笔电的话，安装步骤完全相同，但如果笔电没有导热片的话，建议额外购买辅助散热，让 SSD 维持散热才能持续高速运作。安装好之后，我们开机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进入到系统里面了。那我们在 Windows Logo 这里按右键，点磁碟管理。你看，系统就会自动提示检测到新的 SSD， 我们按确认，然后下来这边，我们找到新的 SSD， 按右键，新增简单磁碟区，可以自己帮磁碟区命名。你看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接着，我们就进入到大家最期待的实测环节。首先看到盒装。SanDisk 今年的彩盒设计维持 WD 系列惯用的橘黑风格，并且在外盒材质上还用上了类肤感涂层，整个包装上手的时候质感是非常在线的。那从外盒就可以清楚的看到，这是 WD Black SM8100 PCI 5.0 的 NVMe SSD， 然后是 M.2 2280的规格。右下角也清楚标示，最高可以达到14900 MB/s 的高速读取。然后我手上的这条是 2TB 的版本。反过来背面。这边有印上5年保固的标记，不过还是要提醒 ，SSD 不只要看保固多久，还要看 TBW， 也就是写入总量的限制。那以 SM8100 来说 ，SanDisk 提供主流每 TB 有600TB 的写入总量，所以1TB 就是600TBW，2TB 1200TBW，4TB 2400TBW， 反正就是看5年的保固先到，还是你的写入量先到，去判断是否还在保固内。接着，我们就来看一下硬体配置。SM800 2TB 版本采用的是相容性更好的单面排列，所有主要元件都在正面，所以不管你是要装在笔电，还是装桌机，或是未来有 Gen 5掌机、PlayStation 这类家机，只要留意散热，都可以正常相容使用。正面主要元件上有一张序号贴纸，采用常规的塑胶材质，所以可以更容易整张移除，但一般还是不建议大家把它撕掉，避免有保固争议。那因为这次贴纸很好取下。我们在移除之后，就可以看到 SM800身为 SanDisk 家的旗舰 SSD， 他们在这颗很漂亮的主控直接印上了 SanDisk， 型号是 A101-250-800AC。那熟悉 SSD 的朋友就知道，这是一颗采用台积电6奈米制程，拥有 ARM Cortex R8 4核心的新一代主控。没意外的话，
就是定制版的汇容主控。而在 DRAM 上，2TB 版本搭配的是2GB 的美光快取记忆体。那最重要的答案就是左边这2颗 SanDisk 218层的 TLC 3D CBN NAND 组成总共2TB 的主容空间。需要留意的是，如果你入手的原因就是看上最高效能，那要记得选择2TB 版本以上。虽然读取都是最高14900 MB/s， 但在写入部分要2TB 以上的型号才能拥有高达14000 MB/s 的高速循序写入，1TB 版本极速会是11000 MB/s。除此之外，这次采用汇容定制主控的另一大优势就是 SM800 2TB 版本的平均读取功耗只有 6.5 瓦，写入只有7瓦，闲置功耗更是下探5毫瓦。不过还是要提醒，虽然已经比先前其他采用12奈米主控的 Gen 5 SSD 功耗降低了不少，但我还是建议要留意散热，至少搭配常规的 SSD 散热器使用会比较稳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次在 SM800 上 SanDisk 也推出了配套控制软体，叫做 SanDisk Dashboard。除了可以看到 SSD 的健康度、容量、温度这些基本资讯外，在 TOR 这边 SanDisk 也提供了韧体更新的功能。未来如果推送新版韧体，都可以透过 Dashboard 随时更新。比较重要的是，在右上角这里可以看到有一个游戏的 icon， 点开来之后就可以看到 SM800 的游戏加速模式。那总共有关闭、自动、开启3档选择。好，基础资讯就讲到这边，接下来我们就直接上机实测吧。那依照国际惯例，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测试平台。CPU 部分，我们搭配的是最新的 Intel Core Ultra 9 285K 处理器。不过创作用的话，现在降价的 U7 拿来创作非常香，其实不用上看 U9。散热上搭配的是 ROG 的320水冷。那为了测试严谨，完整发挥 SSD 潜力，我们这次主板选择的是同样来自 ROG 的 Maximus Z890 Hero 主机板。那在预设之下，就拥有3条的 PCIe 5.0 SSD 插槽支援，记忆体再搭配上4条的 24GB， 总共 92GB 的 RAM。而在主角 SSD 部分，我们这次总共借来了3条 SM800， 系统碟用的是 1TB 的版本，测试碟则都是 2TB， 让所有的效能测试、对考测试尽可能没有瓶颈。此外，我们在同样的测试平台中，也会同步测试上一代的 PCIe 4.0 旗舰 SM850X 的表现，作为世代升级的参考基准。那首先，我们就先来跑个 Crystal Disk Mark。SM8100 在空盘的时候可以达到读取14179 MB/s， 写入13887 MB/s， 基本上这个成绩就是目前 Z890 平台的最佳表现了。而在半盘之下，读取和写入其实与空盘差异不大，两者结果基本相同。那我们这边也对比上一代的 SM850X， 那可以说是全面升级。在循序读写的测试中，不管是 Q8T1 还是 Q32T1 都有直接翻倍的峰值效能提升。随机 4K 的 Q32T16 读取，甚至已经来到将近9000 MB/s 的级距。不过这代的随机 4K Q1T1 就相对常规升级。接着看到 ASSD 1GB 的测试 ，SM800 不管是满盘还是空盘，数据上差异不大，都在水准之上。那我们也在加大测试强度，直接来测空盘 10GB 的表现。对 SM800 来说也是毫无压力。我们这边也直接对比上一代的旗舰 SM850X， 新的 SM800 无论是在循序还是 4K 64序之下都有明显提升。4K 64序的写入甚至已经超越翻倍，延迟也有小幅下降。对了，这边可以补充说明一下 ，Windows 11的 Gen 5限速 bug， 微软似乎解决了。那除了要记得更新主板 BIOS 之外 ，Windows 也要记得更新，才能获得最佳表现。如果对比我们前阵子测过的2-3条 Gen 5， 明显在更新过后更能完整释放效能。所以这次的 SM800 测试是不能与之前的所有数据进行对比的。目前是连 SM850X 的测试结果都比先前测出来的好上一圈。你看 SM850X 的 Q1T1 就好，之前被限缩在175 MB/s， 而在新版系统之下，则可以解放到该有的338 MB/s 的水准。基础测试就先到这里。接着我们来测游戏表现。游戏上我们采用的是 3D Mark 的硬碟测试，总共会测试3款游戏以及4个模拟情境。我们首先看到载入《战地风云5》，SM800 对比上一代旗舰 SM850X， 大约有着 77.6% 的超大幅提升。就算 SM850X 是一代 Gen 4旗舰，还是挡不住这种跨了一个世代的技术提升啊。接着是载入 Call of Duty 决胜时刻黑色行动4，提升更是来到 66.3%。接着看到载入斗阵特工，提升也来到 66.5%。所以可以看到，在所有游戏载入的测试项目中
SM800都有超过60%的效能提升。而在大家最关心的移动游戏这个指标 ，SM800可以稳定达到5801 MB/s 的表现，对比上一代的3200 MB/s 左右的速度，也来到了 1.8 倍。最后以总分来说 ，SM800的提升来到 67.4%， 这个实战的提升幅度还是非常有感的。接着我们来跑负载测试，我们先小小暖身一下，来测 ATTO Disk Benchmark 的负载测试。从结果上可以看到 ，ATTO 还是各家最擅长的项目了。除了256 KB 以上都可以稳在13 GB/s 以上外，值得关注的是512 byte、1 KB、2 KB、4 KB 这些超小档也都有翻倍左右的提升。接下来我们就直接上 Loading 最重要的 IDA64 连续写入烧盘测试。那身为旗舰 SSD， 我们也就不客气了，直接设定在最高 8MB 档位，把 SM800 2TB 完全写好写满。那从结果来看 ，SM800 2TB 的连续写入峰值落在10700 MB/s 左右，在写入到 10% 左右的时候，会掉到9700 MB/s 左右，然后就一直维持这个好表现，一路写到 98% 左右。所以 SM800 的连续写入还是非常猛的，基本上没有瓶颈，一直要到最后一小段才有写满挣扎的自然降幅。那在最终结束的时候，封装落在55度，散热万能储控则稍微偏高，来到87度。但以将近1个小时的连续写入测试来说，搭配主板内建散热器的温控表现的确也 OK。所以说 Gen 5的速度是真的很爽，但是该有的散热还是要给，裸调我个人是完全不建议的。最后来比一个比较重度真实场景的测试，我们直接从另一颗 SM800 2TB 透过复制的方式传输超过半盘，总共1TB 的超大专案进行写入测试。那我们这次准备的是真实的 1TB 影片专案，所以里面会包括各式的图片、影音、专案记录档、系统暂存、大档、小档、超小档都有。整体的档案组成是比较复杂的，但更贴近实际状况，可以更好的模拟一般使用情境，比单个大档传输会更有参考价值。那这边直接上结果 ，SM800 前段都维持在 2.5 GB/s 上下。那比较猛的是 SM800 就这样一路顶着，传了将近900 GB 之后，才迎来了第一次降速。不过即使降速，也是在 1.3 到 1.8 GB/s 的高速之间来回，所以速度还是很快的。连续 1TB 也只花了7分22秒左右就传输完成。别忘了，我们是用真实的专案去测试的。那两条 SM800， 不管是传输端还是目的地，两条的封装都被控制在45度上下，散热万就是78度左右。整体来说，这次在测 SM800， 自己还是比较开心的。一来是 Windows 的降速问题似乎有得到修正，所以可以看到所有的测试项目都比先前测过的任何 Gen 5解放的都要更好。二来是 SM800 对比上一代 SM850X 这个代际提升还是相当明显。不过在 Windows 连续存档极速大概落在 2.5 GB/s， 相比起 Gen 4大概只能发挥 30% 左右的提升幅度。但好消息是，不管是在 IDA64 的连续写入，还是实际 1TB 的传档测试 ，SM800 都有成功撑下来。那台积电6奈米主控的确有让 Gen 5的主控温度更加受控一点，但要裸调使用，我个人的良心建议还是不建议，因为在高速传档之下，主控其实也只要1分多钟就会从待机50度直接升到70度左右。桌机的话，还是建议至少搭配主板散热片。笔电的话，除了看各家设计，但至少也可以透过导热垫把热接到底壳也是办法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，尽可能把重点都浓缩进来了，希望大家还看得开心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或是帮你团队没说到的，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。最后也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电脑零组件讨论社团，之后如果有什么活动或是优惠也会更新到上面，现在就马上加入吧。我是驴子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邦尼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